我们学校的调查组一直在进展当中，我们那个有结论了之后会公布的。这个抄袭这个事情不是说，他说他抄了，别人就一定是抄了他，就是一是要有证据，第二个我们有专业的人士组成的学术委员会，他们会来进行评判，因为他这个其实是一个很，就是好几个步骤嘛，包括学术委员会要判定，这个相关的部门要判定，然后校级学术委员会要判定，然后根据他们提出的意见再来判定。